首先，我们来了解两者的差异。止鼾雷射也有人叫做无线射频，它是一种微创的手术，利用加热的能量缩小软腭和悬雍垂的组织，减少打呼。那打呼手术则有多种的选择，包括悬雍垂手术、舌根缩减术等等，针对阻塞的不同部位而客制化的进行矫正。止鼾雷射的优点是恢复期短、疼痛少，但效果可能不如传统手术，可能需要多次的治疗，也比较适合单纯打呼或是轻度的呼吸中止。那传统打呼的效果会比较持久，但恢复期较长，可能会比较疼痛。适合哪种方式，可能需要医师的评估。轻度打呼患者可能比较适合止鼾雷射，那重度的或是重度的呼吸睡眠中止的，可能需要传统的手术。此外，您的年龄、整体的健康状况还有意愿，也都是我们选择手术方式的评估。那可能要跟您的医师来做一个讨论。那无论哪种方式，请记住，治疗只是改善打呼和呼吸中止的第一步。术后保持良好生活的习惯，像是避免烟酒啦、控制体重，才能长期维持治疗的效果哦。